大城市的感觉啊，我们从乡下来的，对对，真的感觉没有大城市。もしこの動画が好きだと思ったら、いいね、コメント、シェアお願いします。電気電気。对，お願いします。Hello， 大家好，我是雷坤。今天我们一家四口去一趟远门，去神户欧哥家，去他家去玩一下，拜访一下他吧。日本的过完新年，去他家看看，拜访一下他。现在出发，即将 go go。这个大麦茶是我们家我孩子，去幼儿园他们要带茶喝，但是这个茶的话是怎么说叫像。普通的绿茶的话，他们都多多少少会含一点咖啡因，但这个的话是没有咖啡因的，它是咖啡因是零的，所以这个茶叶就小孩也能喝，只不过买的是罐装的。我们家就是平常也会泡一点放在冰箱里。这个茶味道不错。好了，我们到了第一站，叫土山，这是算是高速的服务区吧，一个大家在网上常看到，就像类似于这种，像很多垃圾桶、垃圾箱，它这个垃圾箱并不是说有很分得特别细，垃圾箱特别多，是它为了方便装更多的垃圾，所以同一种垃圾它放了两三个垃圾箱，所以造成看着人感觉啊垃圾箱特别多，分得特别多之类的，并不是啊。这个装瓶子的三个是一样的，就这种感觉啊。哦，他们去了。这就是他们的高速服务区，然后大概就买这几样东西吧。对了，忘了说了，跟欧哥买的东西买够了，但是因为欧哥也是河南人，所以这个必要给他带的啊，一定要带去的。或者看，估计欧哥也能买得到，但是我心意啊。我是走到哪都要吃草莓，给他买了草莓，这个草莓有点太贵，这个草莓卖1000日元一盒，太贵了。这个是炸鸡皮。这个是长土豆，还有一个金式的饺子，大饺子，油炸的，全是油炸的东西啊。今天全是油炸的东西啊，这是油炸鸡块。我把您这样不动动。外面这层。面粉特别脆，特别好吃。好了，我们到神户了，兵库县的神户。这边是山，这边是海。我们是第一次啊，这种自动的转，看。我们走错地儿了，去别人家那个宾馆了，他们把我们转出去。すいませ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建物中入ってください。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跟人家完全没关系，人家老大爷还特别细心的教我们，告诉我们路在哪儿。啊，ここや，停小酒。哎呦，总算进来了。你在这写新年愿望吗？哎，我还以为订了两个大人的两个小孩的床，还要让我们把床并在一起睡呢，最后发现啊，在这个大床下边有一个小床，所以我把这小床拿出来了，小孩能睡在这儿。哎，我跟我老婆睡两边，小孩睡这儿。哎，儿子，你别把拖鞋拿到床上。小可爱，很高兴的。准备。房间的话大概这么大，就这样吧。这边的话是厕所跟卫生间，厕所跟那个浴室啊，厕所。大城市的感觉啊，
我们从乡下来的，在这里真的感觉没有打成色。我们住的附近有一个类似于土地中国的土地庙的神社，来看看啊。はい。どっから来たかも頭の中でな。设计师，升天宫，有点像咱们国内以前国内的庙，但是有点日式的。今年我们一家第一次来这抽那个，来那个什么，就算命吧。哎，玫瑰啊，给你讲，妹子给。哎呦，手机抽啊。啊，36号，好，三十六就换，看我的36号，以及哦大吉，算是比较好的，不要听别人来，相信自己的愿望都能实现，然后对人，等的人突然会来到，丢的东西，会慢慢的出现，然后旅行是很好的。ひりちゃんの十分ではありません。出産しはありません。お病気長引くが次第に回復します。縁談叶うが遅い。縁談なんてんやおまだ。水木は5歳やから。私のはお大吉。大吉やった。川のほとりに咲く椿の花をめでる歌です。这个就是这个抽签这个不是抽签这个算是怎么说这个叫这个东西的话，就是你要是拿上去的话，就是好的你带回去也行，不好的记上。看着全部都带别人买的，别人的不是买的，别人抽的，记上去。啊，上面还有电车，它地铁它走上面还叫不叫地铁啊？因为我们来到神户，所以这是神户牛，神户牛。哦。小牛，小笼包、灌汤包店，すごい。こんな幅すごいな。見てみる？見てみる？お。よし。这地方真的是比较小的店，寿司啤酒都是小店的。做那个美甲的。好了，今天我们就也到地儿也转了一圈了，今天视频就到这儿，我们下期见。拜拜拜拜。我现在见到欧哥了，现在去欧哥带我们去欧哥的店看一看。那个酒啊是随便喝，酒随便喝。来了以后女孩子是轮着转，一般的话40分钟转4个女孩子，然后来以后她就坐在你腿上，然后你怎么样就可以。この動画がもし好きだと思ったらいいね、コメントをお願いします。